为着来解决清洁剂当中所含有的化学成分对环境甲健康的危害，成大六零班推出环保手工加湿杀蚊为主题，透过油加水加碱的化学反应，做成有清洁力的环保手工加湿杀蚊，减少对环境的负担。成功大学六零学生班的校友为了解决到清洁剂中所含的石化、钙、镁、化学剂对着环境甲健康的危害。在成功大学教务处推广中心主任新志伟的指导之下，推出环保手工加湿槽为主题，透过油加水加碱的酯化反应，制成具有清洁力的环保手工杀蚊槽，减少对着环境的负担。在这次配合整个乐林大学校友会要做的这个手工皂。我想这也符合目前非常重要的一个低碳热火的生活。那在这低碳热火过程当中，我们也在旁边做以一些辅导跟鼓励的方式来推动这件事情。我想，在一些他们所使用的原材料部分，都是一些可食用的，所使用的一些器械都是环保回收的。那在所有的包装过程当中，我们尽量不让塑料制品进到这里面来。我想我们要希望在这过程当中达到环保、低碳跟永续的目的，那这也是我们在课程中一直推动的，那也在这个地方达到实践的目的。成功大学六年学生班的校友表示，制成出具有清洁剂的环保手工加湿槽，非常有成就感，为地球尽一份心力。在我们主任及那个会长带领下，来参与这个手工皂的活动，那我个人我们都觉得说，除了这个手工皂的活动可以帮忙就是净化我们家庭用品之外，其实也是一种净化人心的那个活动，所以我很热衷参与这样子。嘿，另外成功大学六零学习班希望透过这个环保手工加湿槽的成果，鼓励更加多人使用环保手工加湿槽，促进环境健康的饮食。记者陈嘉欣，东区采访报道。